民众党立委黄国昌示范大争议是愈来愈大，虽然讲英贵接受访问的时，黄国昌讲过几啊摆，讲这运动是家己做的。不过共党立委张启凯16接受访问时，家己讲的，讲成绑朱阿虎的部分，随后网友认为是以及的爆破书。针对这个代志，张启凯解释讲，伊讲的甲黄国昌拢同款，颠倒是黄国昌回应讲，爱记者去问张启凯。 整个柯文哲案，检察官讯问的光碟，仔仔细细听了好几次。民众党团总调黄国昌即阵放送示范大，共党的立委张启凯所透露，新闻光碟听过唔那一届，也料即届先放送朱阿虎的，甚至预告有后一集。这个讲法，嘛甲黄国昌过去所讲的，家己做示范大来质疑。国昌跟我讲的一样啊，各个电视台这2、3个月是报道很多光碟的这个内容，这一天我详细细把它这个内容全部都在听过了。张启凯委员的部分，你可能要问张启凯委员才会知道他自己的争议嘛。敢若无想要伫咧张启凯部分加讲，毕竟今麦示范大的火是愈烧愈旺。民进党团嘛伫咧议会提案，要甲黄国昌移送纪律委员会。基于国会自律，应当将黄国昌送纪律委员会来议处。刚刚依旧。 被封杀。就算提案，搁再互南北联手来主动，不过北检已经接到检举，已经分他立案，开始调查黄国昌的录音档。我也不是第一天被人家滥行提起告诉，完全没有在怕。黄国昌放送示范大，本来是要指控检察官的态度无好，所以我互家己冒司法风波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